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少林。今天来了一个新小区，说鸟不拉屎吧，有点夸张，但是也是人烟稀少。走，我们下去看看这附近有没有啥吃的。没有卖饭的话，就只能吃泡面了。超市不少，这都只有一个招牌，没有干的。不往那边去了，往这边看看。我看够呛。没有，只有这一个椒麻鸡，看里面有啥吃的。椒麻鸡是不行，不赖不赖。它里面还做的有饺子，打包了一份9来鸡蛋的。席地而坐吧，还好，椒麻鸡里面卖的有饺子。老板还贴心的给我打了一个辣的醋，好好吃。这都上火了，嘴角都烂了，就来一点醋就得了。有点鸡蛋馅儿，好长时间没吃点素饺子了，就这一顿的味儿，也是经典。还没卸料。韭菜现在吃可以了，前一段时间吃不行，还有事儿。牙口多灌点猪。干活正儿八经还得吃饭，拌面偶尔吃一下行，因为那玩意儿吃多了不好。我估计这卖饭的都不多，就他那一家。这个小区刚交工，没多长时间呢。这饺子一口一个，大小刚合适。下面的有点酸了，我醋都渗进饺子里面了。就剩一个，必须刮味儿，谢绝浪费。这30个饺子也就是我的量了，再多也吃不了。行，今儿咱的视频就分享到这儿，下期再见，拜拜了您嘞。